们先来谈一个，当然这个前几天呢，大家非常非常有情绪性的一个话题，那就是呢，我们的台湾的蔡英文竟然在脸书上哀悼拜登的狗。拜登的爱犬呢过世，当然大家知道了哈，现在宠物不只是宠物，都是我们的家人，所以我相信呢，对于拜登这一家来讲呢，心理冲击是非常非常的大哈。我们对于这个部分是没有意见的，但是对于在此刻的台湾气氛之下，特别是我们看到台湾呢，因为疫情哈，死亡了500-600人，那么疫苗没有到位，快筛没有到位，全台湾民众呢像大汉望云泥一样，每天在苦等疫苗，多少老人家因为打了AZ 而猝死，多少人因为等不到疫苗而枉死？但是我们的蔡英文在脸书上去哀悼美国总统的一条狗，相比之下啊，台湾人民真的是炸了锅啊，受不了了，不可思议哈。因为这个真的是受不了，他是第一时间，也就是说，当这个拜登的一条狗一个爱犬死亡了，然后这个新闻一出来。蔡英文在第一时间马上对这个离世的爱犬表达他的哀悼之意。对，第一时间他说 I'm sorry， 但是我请教一下，我们台湾死了多少人？蔡英文才出来道歉，因为疫情，你知道吗？385条宝贵的生命，台湾因为385人死于他的防疫不力，蔡英文才姗姗来迟出来道歉。就是台湾的对比何其强烈！台湾的人民的生命，蔡英文并没有那么在乎。您记不记得台铁？台铁发生的事故，不管是太鲁阁或是普悠玛，发生了这些事故的时候啊，不要忘了，我再强调是台铁，所以它是国营的，是交通部管辖的，是政府要负担的，政府要负完全责任的这样的一个国营的交通的运输，而且是铁路的运输，民众要返乡搭这样的一个火车，竟然造成这么多人死亡，这么多的家庭的悲剧，蔡英文没有在第一时间马上表达哀悼，没有，也就是说，台湾的民众人民在这么大的伤亡的时候，蔡英文没有感觉，没有感动，也没有感觉到难过痛苦。然后当您刚刚讲的台湾的疫情已经到了这么大的程度，这么多人被感染，这么多人死亡的时候，蔡英文也没有出来在第一时间表达他内心的不舍。可是对于拜登的养的一只爱犬一死亡，在第一时间马上表达，这个在连独派的大佬都看不下去了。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台湾的这个网友，大家的共同看法就是：天哪，我们台湾的几百条人命不如美国的一条狗哦。当然这个话呢讲得很难听，因为他是养在拜登家里。但确实大家的直接想法就是这样。而这个新闻呢，大家最近看到没有，还登上了这个新加坡媒体的头版头的报道啊。这也算是台湾奇闻哈，台湾的元首哀悼美国总统的狗，这也成了奇闻。其实我们不要说这个民众的观感问题了，我请教了很多这个国际礼仪也好、外交方面的专家，都认为这在外交上也是一个大忌，也是一个笑话哈。对，以台湾的这个领导人之尊啊，在脸书第一时间，你有看到其他我说英国这个首相有去哀悼拜登的狗吗？你有看到法国去哀悼吗？新加坡去哀悼，他们的总统有去哀悼这个美国的狗吗？总统怎么可以做这个事？因为这是一个国家尊严的问题。蔡英文以前他也曾经，在他还没有当台湾领导人之前，他也常常代表台湾出去谈判。我相信他对于这个外交对等啊、谈判的礼仪啊等等，他应该不是小学生程度吧？怎么会犯这么一个大错？蔡英文懂外交，这点又让我觉得又有点惊讶了。他以前是台湾的经贸谈判代表吗？那是他自己说的。他一直在吹嘘，可是我们从来没有看出他谈出一个什么像样的一个结果出来。我就觉得为什么各国的领袖不会为一个国家的元首养的狗哀悼？这个很简单的道理，只是因为这只狗是被养在，再强调，这只狗是被养在官犯之家吗？也就是说，如果不是官犯之家的狗，它死了，那你要不要哀悼？假设你今天在路上，你看到有一只狗，然后被车子撞到了，然后往生了，要不要哀悼？那如果不要哀悼的话，那为什么只是官犯之家的一只狗，你就要去哀悼？这个就是一个很简单的道理。换言之，这个就是一个阶级
门户身份的一个问题，这是封建的思想，封建的余毒，而且这种封建的余毒残留到这么大的一个地位，因为它只是被养在拜登的家里面的这样的一只狗，他死了，一个国家的元首就要对他实施哀悼。坦白说，这个脸真的是丢大了。好，当然另一头呢，我们也看到哈，这个拜登是蔡英文的好朋友啦，但是当然是情况好像不是如此，因为小英，我们的蔡英文以前是挺川普的嘛，好押错宝，所以现在呢，我们看到他对于拜登就要更加的这个用心用力啊。那最近呢，台湾的这个民进党一直在操作一个议题，在下周呢，这个台美之间呢，我们要重启 TIFA 的一个谈判啊，感觉上操作什么呢？又是因为台湾的这个防疫不力嘛，哈，这个士气低迷嘛，民调重挫嘛，所以这个拜登呢，从美国送来一份大礼物哈，跟台湾重启这个谈判。当然，这个我们看到这个1995年开始哈，就开始台美签署了这个 TIFA，1994年，但是后来呢，因为这个川普还有这个中美贸易大战的关系，暂停了将近5年之久。那么最近重启谈判，感觉上是一个好消息，又是一个善意的展现啊。但是我觉得他如果说是送来这个礼物的话，我们可能把蝴蝶结打开，把精美的包装打开，看看里面到底放的是什么。好，到底是一个灵药仙丹呢，还是它是一个毒药哈？所以最近我们就看到了一个这个美国的一个所定出来的外国贸易障碍报告。美国的贸易代表署呢，每年会推出这个外国贸易障碍报告，什么意思呢？各个国家全世界全部列出来嘛。对。障碍，这个障碍什么意思？对我美国有障碍，对我美国有障碍，我美国东西卖不出去，美国东西卖不了好价钱等等，这些障碍我通通要把它铲除啊。我们台湾的洋洋洒洒有9大项，有9大页啊。那里面呢，当然这个没有办法给大家细念出来了。我想让台湾民众可能会很有感的哈。第一个是什么呢？第一个是台湾的药品定价。我们台湾人都引以为傲，是我们台湾的健保制度。虽然它现在的财务呢困窘，它可能快要这个倒闭了。我们当然大家都不希望它倒闭，因为这是我们台湾人共同的利基，我们共同享受的。我们台湾人可以用非常低的一个价格啊，享受到非常高的一个医疗品质。而且呢，我们看到生什么病，通常如果你不是要求太高的话，通常都是没有问题。用健保的药物来讲。这个是为什么呢？我请教过医生，像王任贤医师就说呢，因为台湾的药价审批制度呢非常非常的严格，我们很厉害，都可以在国际当中呢拿到同样的药，但是可以拿到最低价。因为台湾过去在国际的药价审核上非常的严格，这是前人种树，后人乘凉，之前打下的基础非常好，所以我们现在都在享受这个福利，才会有便宜的这个健保制度哦。但是现在美国呢，我们看到他在 TIFA 的这个贸易障碍报告里面，他很在乎的就是台湾的药品定价哦。你看到这个部分哦，他觉得呢，希望有更大的可预测性跟透明度。其实翻译成白话文就是说了哈，你为什么要定价？这定价应该是我来定嘛，哈，对不对？你为什么要定价？你把你的定价拿掉，我爱标多少钱就是我标多少钱嘛，为什么要你定价？其实这个东西呢，说实在的，潘朵拉的盒子一打开，我们在莱猪已经让步了。这个如果让步的话，我们台湾的健保财务已经不好了，已经会上来。所以再这样的话不得了啊！哈，整个药价上来，大家受得了吗？另外一个就是台湾啊，它上面写台湾的农药零容忍，你觉得是好事还是坏事？当然是好事啊！好事啊！我们台湾人多讲究食品的安全问题哈，食物的安全问题，农药零容忍是我们台湾民众再开心不过的。但它上面写着台湾农药零容忍，以至于美国的货品被挡在口岸进不来。这什么意思？你们都不要农药，那我的农药怎么进来呢？所以你们要开放一点啊，这样子我农药才可以进来啊。那至于农药进来之后你们怎么用，会不会用出问题？这不是他的农药公司跟那个莱特多巴胺是同一家公司。对，赖老师一下子就抓住重点哈。所以我们看到光看到这2项，你会认为这 TIFA 的召开是一件好事吗？ TIFA 的重启是一件好事吗？所以赖老师，我现在比较担心的是什么呢？当然，以现在这个民进党啊，这个讲甜美不好听了哈，这个亲美的这个程度啊，我们非常非常担心未来又是个黑箱作业，就像是他宣布这个中火的特照，就像是他宣布莱猪一样，都是用突袭的方式，完全不跟台湾人民商量，完全没有公听会，完全没有民意调查，突然之间就宣布，你只能够被迫接受。这个部分坦白说，我们的民众还真的是束手无策，所以他唯一能依赖的就是在野党，所以我觉得国民党也好，或者是民众党也好，在这个部分里面要有所表现。不过说实在话，我内心有隐忧，因为国民党内亲美的人士实在太多了。
那由于国民党的亲美的人士实在是多到我已经不知道他占有几成哦，是9成还是8成哦？那因此呢，国民党在跟民进党在跟美国谈判的过程中，国民党能不能有效的监督，这一点我就有点怀疑了。要看国民党在这次能不能表现得不错。原因很简单，您想想看，台湾跟美国，我们是贸易的顺差，对，也就是我们一年大概都顺差100多亿美国，都100多亿美元。对美国人来说的话，对戴琪来说的话，他担任这个贸易谈判代表，他的任务就是缩短台美的贸易顺差。一旦要缩短台美的贸易顺差，您想想看，就有几种方式。一种方式就是台湾卖到美国的东西不变，然后增加美国卖到台湾的东西，这样的话就可以健康的缩短这个贸易的顺差。第二种就是台湾增大对美国的贸易的输出，然后美国增更大对台湾的输出，那这个就是更健康的。可是最糟糕的地方是在于台湾缩小对美国的输出，而美国扩大对台湾的输出。那这样的情形下的话，就对我们的厂商就会造成很大的影响了。所以我觉得，在这个前提，因为戴琪的目标一定是缩短贸易的逆差，所以我个人是认为台湾要拿什么，然后要给什么，然后台湾给的一定就是台湾的厂商受害。那我担心我们给的可以说是台湾人民的健康嘛。对，对不对？就是您刚刚讲的药品，那就是付出台湾人的健康，例如说农药，对，那就是付出台湾人的健康。还有之前的莱猪，对，然后因为这些东西都不是厂商的问题了，哦，因为这些都不是厂商，为什么？如果政府不定价，不从国际间来做比价，我们的药品的进口商他就发了，因为他以前是被定价，所以他的利润是被控制在可理性接受的范围内。可是你一旦把这个障碍把这样的一个保护措施拿走的时候，我们的药品的进口商就是代理商，他就大发利市了。可是损害的是我们台湾的民众的荷包，因为2300万人的健保费一定要涨了以后你就只好付钱啊，不然的话你就让他健保倒，这是一个可能会走的路。那这样的一个情形跟厂商没有影响，可是跟人民有影响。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其实我还是担心，就是台湾的传统的比较弱势的产业，也就是说它的人数基数比较少，人口的基数比较少，它在政治的影响力比较弱。蔡英文牺牲这批人，这一点就是我最担心的问题。所以你在谈TIFA的时候，我们要看清楚的是，帮助我们台湾哪一些厂商，哪一些厂商会受害，受害的厂商你怎么去帮助他？哦，然后但是有利的厂商怎么样让他把利润拿出一部分？但是老师，我比较担心的是哈，你看到因为最近大家都在忙着疫情嘛哈，这个慌乱求生啊，对，但是TIFA的新闻呢，每天都只有一点点。啊，这2-3行一点点，我们看到各媒体的篇幅都非常的少。他秘密谈判的话就麻烦了。对，我就很担心啊，这又会是一个黑箱的作业，可能我们都不知道的情况，莫名其妙就谈完了，谈完之后又丢出一个大家不想要的东西，像莱猪就是一个例子嘛哈。莱猪的决策过程到底是什么？到现在为止都是一个谜，送到立法院去审，都是一个谜，包括莱猪，它就是片面宣布嘛。那我们台湾真正想签的是 BTA， 但是 BTA 无望嘛啊。对。所以我们现在用这个 TIFA， 感觉上呢，又给台湾民众好像又是一个台美之间坚实盟友的一个象征。但是我问了我很多这个朋友，大家都认为 TIFA 呢就是一个毒药啊，就是一个有毒的礼物。那么 TIFA 呢很容易被绿营拿来做大内宣，也就是把它包装成美国呢在雪中送炭的概念。但其实呢，美国很简单，它就是要你的钱，要你拿掉，对他来说是美国障碍。所以我们的商总呢最近也注意到这个议题哦，商总这个商人们嘛哈，很清楚，也特别提出建议，希望民进党呢不要一面倒向美国，特别是不要因此让两岸陷入紧张，这是一个良心的建议。我觉得中间还有一个变数哦，当然就说美国呢现在跟台湾在这个两岸之间，美国希望呢扮演好这个所谓的这个保护台湾的角色，台湾大哥哥的这个角色了啊。那么当大哥哥呢，就是说你要帮我办事嘛，你要帮我把事情办好，是，所以我给你一些甜头啊，就像比方说突然之间送疫苗啊等等之类的哦。
那但是别忘了，我们828还有公投，828有4项公投，其中就包括了莱猪公投。莱猪对。以现在这个民意来看呢，大家预估哈，如果828之前我们台湾的防疫还是这么糟糕哈，这个死亡数还是这个居高不下的话，恐怕这4项公投会一下子全过。那如果说这个莱猪公投已过的话，你觉得美国哥哥会生气吗？你办事不力，对不对哈？你都糊弄我。对不对？我过去告诉你 A 呀、B 呀、C 呀，你都没有做好。虽然你莱猪开放，但是你的民众不同意啊，不同意，你2年之内你也不能动啊，对不对？那你这个小弟怎样糊弄老大？那这也要看美国对民主政治是真的理念还是假的理念了。因为如果美国人真的相信民主的话，他就应该接受台湾的最新民意，而且他是我们的公民直接意志的表现，也就是2300万的公民。他本身把他的意志直接表现说，我们不吃含莱克多巴胺的美国猪。那如果美国人他是真的相信民主政治的话，他就知道说台湾人不吃这个，那他就不应该要硬卖给台湾人。我觉得这个是考验美国人对民主政治的价值。另外就考验蔡英文他们对于法律的价值，也就是说蔡英文他们到底相信法律还是不相信法律？因为你想想看，当初我们不是有这个核四公投，就是以核养绿公投，以核养绿公投都过了，但是蔡英文就根本不理你这个公投，他照样去搞他的这个把核能把它冻在那个地方。您从这个角度就可以知道，蔡英文的眼中，他们的民进党政府的眼中是没有法律的，法律也是永远。蔡英文就是学法的，就是因为学法的人才不相信知法玩法，他知法。但他不信法，所以他也不守法，所以他把法丢于无物。更何况民主进步这2个字，简直就是一个可耻的事情。为什么？因为当人民公投的时候，它是最直接民主，而不是代议民主。它是最直接民主。学过政治学的人，懂一点点这个民主的 ABC 的人都知道，人民直接表达意志是应该最被重视的。但是对蔡英文来说的话，那是算什么？所以你看到我们这几个礼拜谈这么多题台湾人民其实有时候陷入深深的沮丧当中。对，因为买不到疫苗，他说买不到就买得到，别人都买得到，我们买不到啊。另外呢，他也不让民间买啊，提出一些奇奇怪怪的理由，民间买得到，他硬说人家买不到啊，买不买得到别人的事你管那么多，别人买不到是别人丢脸啊，对啊，他也要管，还要证明你有没有现货等等啊。另外快筛，全世界都在快筛普筛，而且都免费。我们台湾就是不可以，现在1盒快筛试剂呢2-3千块，对，这一大盒我们那天买了5G，他一定是卖5G，他不可能散卖给你，是，所以这一盒呢就是1000多块很多民众说实话，在压力大，1000多块一家人可能2-3天的生活费他也不太可能，他就是以价质量的概念，包括莱猪问题，包括中火问题等等，面对这个政府你能怎么办呢？只能他说了算，你民众一点点都没有办法表达你的这个力量，所以很多民众都在问我们可以怎么办？我觉得怎么办呢？其实最重要就是手上的选票了。对，手上选票，当然第一个明年县市长选举这个时间还有点久，但是大家呢不能忘掉在今年我们身上发生的事。第二个比较直接的就是828公投了，828公投快要到了那么现在是这个6月中，所以请大家呢一定要这个把握828公投。还有最后一点点时间我想再请赖老师跟大家讲一下，面对 T 法，我们台湾人应该怎么看？我们应该展现什么样的力量，让蔡总统知道？我觉得第一个，我们要坚持的要求，T 法要透明，也就是说，他谈判的过程，还有就是他谈出来的条件，都要让台湾的民众完全知道，而且要有足够的时间去讨论，所以一定要有公听会，而且这个公听会一定要办足够的场，然后让相关的业者都能够去表达他的意见。我觉得另外一个部分里面，送到立法院去审议的时候，在这个部分里面，在野党在这个部分一定要表达他足够的力量。我觉得要把人民的荷包看好，把人民的财产看好，把人民的身体健康看好，这是一定要做的事。是，所以我建议这个T法的事情呢，大家不能够只看新闻，大家可能要看一下这个原文是的，双方这个协议的内容等等，你才知道中间有哪些猫腻。而且中英文版本都要有。对，才会知道有哪些猫腻，否则呢，民进党可能只挑好的讲，是好的讲，然后坏的他通通不讲。对，所以呢，这个 T 法未来是下周呢，这个双方的攻防战也希望这个我们所有台湾人发挥这个监督的力量。